整整3年零5个月，我不断的修复这条鲑鱼绝种的小溪，中间历经挫折，终于解决了鲑鱼种群有无的问题。今年我又摸索了一种不同以往的修复模式，使得种群数量和成活率大大提升。兄弟们，现在上2024全年恢复木叶龟合集，看看我是怎么做的。一过冬季3月份，我就试着把荒废的水池利用起来，营造成户外溪流的样子，放入大功率蟑螂泵，对一些大额的石子结构区域放入滤植，让水流动循环起来。先把活饵黑河虾养好后，然后放了一些本地成体木叶龟，抱着试一试的态度，也没想过它们能繁殖。4月份。春天到了，又到了动物们繁殖季节。瞧，我发现啥了？吃过的黑河虾肚子里面全是快要成熟的卵，也就10来天后啊，水池里面新生命诞生了，木叶鲑鱼苗终于来了。5月份水池有了鲑鱼苗后啊，我每天都去做足够多的活饵，投放到里面，让它们吃饱喝足，快速度过这段脆弱时期。鱼苗一天天长大，直到出现了死鱼问题。为了不被团灭，我拿了一半去放流，希望虽然渺小，但能活下来一些。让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遇到了成群的鸭子，这真是一步险棋啊！每次放流鱼苗距离比较远，都是开车去的。说到车，我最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宝马3系，只花了5万多。现在新车跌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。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6月份换水消毒90后，水池没有出现死鱼，长大的鲑鱼苗开始各自划分领地，随时偷袭捕食路过的黑河虾，然后又放了一些金色鲤鱼，想让它们清理鲑鱼拉的粪便，净化水质。7月份意外发现鲑鱼身上出现了红点，然后养的金色鲤鱼事与愿违啊，疯狂拉屎，水池水质有些恶化，必须弄一个过滤了。简简单单铺上鹅卵石和木炭，简易的过滤装置效果也挺不错。此时的鲑鱼作为高端的猎食者，懒洋洋的晒起了太阳。8月份。水池里的鲑鱼苗最大个体接近12厘米，这个时间段鲑鱼苗大量进食，我也没有足够多的黑河虾伺候它们，该到它们独当一面的时候了。清池后真是惊喜不断。我选了一些大个体的，全都投放到溪流里。这个时候完全不用担心它们在野外的适应能力。9月份我观察了几次，它们已经偷偷的成为水域霸主，悬浮水中，该吃吃该喝喝，就连马口也要绕道走。10月份潜水观察它们的习性，我还采集了一些样本。我估摸着之前放的鲑鱼苗啊，最小的也长到了接近12厘米，甚是欣慰啊。11月份。类似这种惬意晒太阳的鲑鱼苗，我发现了不少。现在拍摄到的就是胆子大的鲑鱼苗了。然后我合理利用工具把它做上来了，测量了下，好家伙，16厘米了。12月份。还是和往常一样，继续观察之前放流的水域啊，还是那样子，合理利用工具做了2条样本，这体型不流口水才怪啊！测量了一下，一条20厘米，一条19厘米，这也许是我追求的终极目标吧。成体木叶龟既能繁殖恢复种群，又能为村民单开菜谱，极好。当然了，现在看视频似乎鲑鱼很多，但是现实很残酷啊，这个还得要持续的投放的。兄弟们，看我身后这里啊，还有这边啊，这里面养的都是为明年放流做准备的鲑鱼苗。还是那句话，同志仍需努力啊！